民间故事，钱庄丢失十万两银子，伙计突然猝死，老者，那笔债该还了。大家好，这里是风牛爱世界。大明宣德年间，杭州府有一家非常有名的钱庄，叫大通钱庄。这家钱庄可以说是雄厚，官府的很多库银都放在钱庄里，甚至衙门有时候急用钱，也会临时在大通钱庄拆借。大通钱庄的老板叫乔五通，人称乔五爷，在这杭州府的地面上，那可是响当当的人物，可以说是黑白两道通吃。别看乔五爷这么有势力，但从不恃强凌弱，而且平日里谁要是有事相求，乔五爷也都是主动出手相助。就在这一天，大通钱庄对面有个酒楼叫望海楼，一个跑堂的伙计跟客人发生了口角，吵着吵着，客人就动手了，把这伙计打的是口鼻流血。乔五爷正走到酒楼门口，一看这被打的伙计自己认识，这不是赵五吗？向周围人一打听才知道原因，原来这几个人怀疑是赵五偷了他们的钱。这时乔五爷就对打人的客人说，兄弟，大家都是出来混口饭吃，得饶人处且饶人吧。这几个人一看是乔五爷，就停手了，因为得给五爷面子。这件事当时就这么过去了。到了晚上，赵五哭着就来到了大通钱庄，说，五爷，我被掌柜的开除了，他也怀疑我偷了客人的钱，您再跟掌柜的给我说说，我真的没偷客人的钱。乔五爷一看赵五被打得鼻青脸肿的，这孩子挺可怜，就想跟望海楼的老板给他说个情。转念一想，正好我这里缺个端茶倒水的伙计，平日里对赵五印象也不错，这孩子说话办事挺机灵的。就这样，乔五爷就让赵五留在大通钱庄当了伙计。让乔五通万万没想到的是，这赵五的到来之后给大通钱庄惹来了滔天大祸。当天下午，乔五爷找了郎中，给赵五开了一些药，希望他能早一点好。鼻青脸肿的给客人端茶倒水，显得有些不雅。没过几天，赵五就脸上的伤就好了。就这样，赵五就在这里继续着跑堂的工作，只是以前的在饭庄现在变成了钱庄。几个月过去了，乔五爷一看赵五这孩子干活勤快，手脚利落，平时眼里也有活，总体评价小伙子不错，不嫌脏不嫌累。没想到突然有一天晚上出事了。这天下午，乔五爷跟赵五说，今天晚上你和刘宝还有十个伙计在钱庄当班，明天官府要把库银从咱们这提走，所以今夜都把眼睛瞪圆了，千万别出闪失。到了晚上，钱庄里就剩下赵武和刘宝等这些人值班。这些人弄了点花生瓜子，又泡了一壶龙井茶。这些人是一边喝茶一边聊天。前半夜一切正常，可是到了后半夜，就听一个伙计说，刘爷赵爷，我怎么感觉这么困啊？以前在钱庄值班从来不困。这伙计话还没说完就晕倒了。赵武和刘宝一看觉得情况不对，再一看另外那几名伙计也都晕了。赵武这时就想出去向乔五爷报告，还没走两步就感到天旋地转，接下来就人事不醒了。赵武晕倒了还没两分钟，刘宝也倒下了。在众人都晕倒之后，钱庄就出事了，官府在这存的十万两库银是不翼而飞。第二天乔五爷来到钱庄就傻眼了，一看这些人都在地上躺着呢，马上就想到了钱庄的地下银库。到银库一看，杭州府在这存的那十万两银子不见了，赶紧就报告了官府。杭州府的知府叫于冠明，是新到任的，刚到任还没半个月就出了这么大的事，也是不敢怠慢。于知府马上就带着师爷官差一干人等来到了大通钱庄，先把这些伙计用水都泼醒了，挨个问了话，又里奇外外看了一下现场。赵武和刘宝就把事情的经过跟于知府说了一遍，于大人边听边摇头啊，真是令人费解。于大人看完现场后，屋里屋外没有任何被破坏的痕迹，心想这些贼人是怎么进来的呢？这时师爷看到了那把茶壶，看完之后说，大人，这茶水是被人下了蒙汗药了，这帮伙计应该是喝了这里面的水晕倒的。就这样，
看完了现场，问完了话，带着很多疑问就回到了府衙。官府的人走了之后，乔五爷也是垂头丧气。吃完中午饭，下午就找了昨天那些伙计，挨个单独的问了话。就在第二天，乔五爷把刘宝找来了，说昨天四喜子跟我说，他昨天可能是中迷药的程度不深，迷迷糊糊的就听到很多脚步声，也隐隐约约听到了那些人当中的一些对话，就觉得有个声音很熟悉，好像是赵武的声音。刘宝听到这问五爷，那您觉得是赵武勾结那些人把库银盗走了，您和四喜子有确凿的证据吗？乔五爷听到这就把房门关上了，说我暂时还没有证据，但是这件事如果没有内鬼，引不来盗贼，而且从现场的状况来看，门窗没有任何被破坏的痕迹，盗贼怎么会这么顺利的把库银搬走？乔五爷喝了一口茶，然后接着说，刘宝，这件事情不要声张，你接下来给我密切关注赵武，他有什么异常马上向我报告。接下来的几天，刘宝就密切注视着赵武，就看这赵武还是像往常一样，没什么反常的地方。刘宝就找到了乔五爷，说我看了赵武几天，没发现这小子有什么异常，还跟往常一样在柜上做工。乔五爷说不要松懈，如果他参与了库银被盗，就一定会露出马脚，接下来你继续注视着他。接下来的几天都相安无事。这一天，赵武找乔五爷想请个假，说我姑妈病了，我要去看望一下，咱们这里交代一下。赵武请假去看姑妈，其实他姑妈是一点病都没有，这里面是隐藏着一件惊天的秘密。乔五爷一听，没加思索的就同意了。过了有半个月的时间，赵武回来了，还是日复一日的做工。这一天赵武看到了刘宝，说兄弟，晚上有事不？没事的话，我请你到望海楼喝一杯。刘宝一听，顿时一愣，心想赵武来钱庄这么长时间，也没请我喝过酒，今天这是怎么了？他找我肯定是有事。马上说，那就谢谢赵武兄弟了，咱们晚上一醉方休。晚上两个人就来到瞭望海楼，点了几个菜，一边吃一边聊。几杯酒下肚之后，话匣子就打开了。这时就听赵武说，刘宝兄弟，你觉得我这个人怎么样？刘宝说，兄弟，你今天这是怎么了？为何突然问起这个问题？我一直认为兄弟你是个实在人，做人做事都没得说。赵武，那我就直说了吧，你最近是不是在监视我？我可以拍着良心对天发誓，这简直与我没关系，如有虚假，天诛地灭。刘宝听了之后不由得心中一震，表面未动声色，说乔五爷不是专门针对你，对那天晚上在场的所有兄弟都在暗中观察，因为库银丢得太顺利了，盗贼几乎是不费吹灰之力，如果没有内鬼肯定引不来外贼。赵武，我也怀疑有内鬼。对了，我想起来了，在昏迷的过程中隐隐约约地听到那些人的对话，其中有个人的声音有点熟悉，但是能明显感觉到说话的那个人是在刻意地压制着自己的嗓音。尽管这样，我还是听出了那个声音很熟悉，只是判断不出那个声音是谁。哦，刘宝听到这里内心是惊讶不已，但是从脸上看不出来，说别的伙计也跟我说过类似的话，看来这件事情还真没那么简单。在这时就感觉这房上的瓦有声音，好像是人的脚踩在上面的声音，咯吱咯吱，但声音很小。赵武说房上有人。这时两个人就都不说话了，大约也就是过了不到五分钟的样子，听到有人敲包房的门，原来是伙计带着四喜子来了。四喜说，赵武和刘宝二位兄弟，乔五爷找你们有事，让你们回去。赵武心想，乔五爷怎么知道我和刘宝来望海楼吃酒了？两个人随着四喜就回到了大通钱庄。这时乔五爷正等着他们呢，说你们俩明天把钱庄的账目整理一下，过两天这些账目要上报给知府衙门。原来知府衙门一直在查库银失盗的案子，所以要看一下钱庄的账目。交代完这件事后，就把刘宝单独留下了，
说，我让你查的是这些天是否有新的进展。刘宝说，五爷，我观察了赵武一段时间，没发现什么异常。今天他约我到望海楼去喝酒，也是为了这件事。他好像知道您在暗地里查他，而且还跟说了那天夜里的经过。刘宝接着说，那天在场的人被迷晕了以后，就进来了一批人，由于赵武中毒不深，隐隐约约听到那批人的对话，里面有个声音也是非常的熟悉，但是那个人有一额压抑着嗓音，所以他分辨不出那个熟悉的声音是谁。乔五爷听了之后心想，看来事情越来越复杂了，和四喜说的差不多，但是四喜认为那个熟悉的声音好像是赵武，但今天听赵武这么一说，好像是另有其人。乔五爷说，刘宝，你跟着我这么多年了，我一直没拿你当外人，这件事现在是越来越复杂，你要扩大关注的范围，别只盯着赵武，这样恐怕会让他怀疑咱们。那天晚上所有在场的人，你平时都要多留意。就这样，乔五爷与刘宝说完之后，就各自回去休息了。在接下来的几天里，各自都是按部就班的做工，刘宝也没发现什么异常。突然，这一天的上午，乔五爷没在钱庄，有个乞丐来找赵武，见面之后给了他一张纸条。赵武把纸条打开一看，然后就跟着乞丐出了城，到了中午才回来。又过了两天，四喜找到刘宝，说，我昨天晚上在城外的后山看到赵武见了一个黑衣人，我离得远没听清他们说什么，也没看清那个黑衣人的相貌，但是隐隐约约听到说他们今天还要在后山见面，要具体商议分什么银子。听到这，刘宝就是一愣，说，哦，看来这里面肯定有事，不如我们今晚探个究竟。四喜，你晚上准备一下，我们一起去看看。四喜说，我晚上恐怕去不了，乔五爷晚上要在望海楼接待一位贵客，我要在那里伺候。刘宝，好吧，那今天晚上我就自己去看看，记住这件事不要和别人说。到了晚上，刘宝舅舅一个人提前来到了城外的后山，找了一个隐蔽的地方就藏起来了。等了大约有半个时辰，就看到有一个黑衣人，后面跟着一个年轻人出现了。刘宝一看后面那个人不是别人，正是赵武。两个人走着走着，就在离刘宝不远的地方停住了。就听那个黑衣人说，上次咱们做的那笔买卖，不能你一个人独吞，要给兄弟们都分点。赵武说，什么买卖，你不要血口喷人，我就想问你，我一家是怎么死的，幕后凶手是谁。赵武还要往下说，就看这个黑衣人急了，你既然不仗义，就别怪我不客气了。说着说着，飞起身来就是一腿本赵武小肚子就踢过来了。赵武一闪身，抡起一掌就奔这个人的左肩袭击而来，二人就这样你来我往打在了一起。看到这里，刘宝简直是惊呆了，想不到这赵武竟然会武术，而且功夫是如此了得。两个人打了有几十个回合，黑衣人跳出圈外说，赵武，你等着，你既然这么不顾道义，我以后一定收拾你，今天我还有事，改日再来找你算账。不一会的功夫，这个黑衣人就走了，赵武也没追，转身就回了钱庄。等赵武走远了以后，刘宝也到了钱庄，见到乔五爷，把今天晚上看到的经过就乔五爷之后，倒吸了一口凉气，告诉刘宝，此事不要声张，看来库因师道一定跟赵武有关，我们要静观其变，然后拿到证据才行。刘宝说，知道了五爷。就这样，今天晚上的事情就这样过去了。自从黑衣人事件发生之后，刘宝就更加关注赵武了。这一日，刘宝见到赵武，故意试探他说，兄弟，听火四喜说，前几天晚上你一个跟黑衣人在后山打起来了，认识这么久才知道你会武功，你要是有什么事可别瞒着我，我怕你出危险。赵武听刘宝这么一说，脸色出现了一丝微妙的变化，但马上就恢复了平静，说，就在那天晚上，忽然有人拍我窗户，说要告诉我家多年前血案的真相，让我跟他去后山。可到了后山，那黑衣人又跟我说什么买卖，
我根本就不知道他在说什么。刘宝一听赵武没说假话，然后又说，兄弟，你要是有什么事需要我两肋插刀的地方，咱尽管开口，哥们我绝对鼎力相助啊，哈哈哈。然后两个人又聊了会闲天就散了。刘宝就来找乔五爷了，说，我刚才试探了一下赵武，问了他那天晚上在后山与黑衣人的事，看他那样不像说假话，而且他又提到了他家几年前的什么血案。乔五爷一听眉头紧锁，脸上好像在思考着什么，不一会的功夫就恢复了正常，说，我明天派人去调查一下他家的背景，这件事你先不用管了，我自有定夺，但是还是要盯紧赵武。刘宝与乔五爷说完就走了。而乔五爷在刘宝走后在房间里就走来走去，突然想到了什么似的。过了几天，乔五爷让赵武去苏州给一个朋友送东西，就在从苏州回来的第二天，日头都老高了，也不见赵武人影。乔五爷就问钱庄里的其他伙计，伙计说今天没看到赵武来上工，不知道怎么回事。乔五爷就让一个伙计去赵武的房间看看，不看没事，一看不得了了，赵武躺在床上一动不动，再一摸断气了。伙计赶紧向乔五爷报告，五爷一听也慌了，告诉赶集去请郎中。不一会的功夫，郎中来了，一看赵武早就气绝身亡了。赵五爷看到此时此景，连跺脚，再唉声叹气，赶紧告诉下人为赵武准备后事吧。钱庄也先别营业了。就这样，乔五爷和钱庄里面的伙计都垂头丧气。到了傍晚的时候，钱庄门前突然来了一个人，说，告诉乔五爷老朽苏成远到访。伙计们一听不敢怠慢，赶紧就跟乔五爷说了。乔五爷一听脸上的愁容马上就消失了一半，说，哎呦，我的老哥哥，我的大师兄苏成远来了，快请文中代言。原来乔五爷年轻的时候拜在一位武术大家的门下，学过几年武术，后来告别了师傅，就做起了钱庄的生意。说着话，乔五爷就出来了，一见大师兄马上就攥住了苏成远的手，两个人是亲热的不得了，手拉着手就把大师兄让进了钱庄，赶紧命人看查，提前交代老头苏成远的到来，才解开了这场计划周密的库银失盗惊天大案。两个人多年没见，自然是有说不完的话。说着说着，苏成远就问钱庄里这是怎么回事，难道出现了丧事不成？谁去世了？乔五爷马上说，是我这里的一个伙计，今天早上在睡梦中就气绝身亡了，而且没有任何征兆，就这样走了。说完之后是唉声叹气。苏成远说，能否让我看看死者的尸体，不可能无缘无故的死亡，兴许我还能救他。就这样来到了赵武的尸体近前，从上到下看了一遍，又号了号死者的脉，然后说，师弟，看来是无力回天了。就在这时四起来了，他到乔五爷的耳边不知说了几句什么，大伙一看感到很纳闷。这时苏成远就问，怎么了师弟，莫非还有其他什么事情？乔五爷说，师兄，我养了白眼狼，你跟起来就知道怎么回事了。原来刚才四起对乔五爷说，在赵武的房里发现了一部分丢失的库银，还有一封信，上面写的是跟库银丢失有关的内容。等众人来到赵武的房间一看，就明白是怎么回事了。原来是赵武勾结贼人到了那批库银，现在终于真相大白了。这时就看乔五爷是连咬牙再跺脚，气的是脸红脖子粗的。既然事情发生了，大伙就都劝乔五爷，一边劝也是一边骂。这时乔五爷缓过神来，说，算了，虽然银子丢了，但现在人也死了，一报还一报吧，明天找个地方把赵武埋了吧，毕竟也是主仆一场。众人一听罢了，都为乔五爷暗挑大拇指。旁边有个小伙计说，五爷就是五爷，您这是以德报怨啊，实在是令人折服。众人从赵武的房间里出来，就来到前厅。乔五爷说，师兄，
咱们这么多年没见，你今天就别走了，咱哥俩好好叙叙。”苏成远一听说：“我这次来杭州府就是来看你的，我这么大岁数了，不了几年了，趁着有生之年想再和你多待一些时日。”乔五爷听师兄这么一说，内心也是感动不已，马上吩咐下人准备晚宴，晚上我要和师兄一醉方休。到了晚上，乔五爷让刘宝、司起还有几个伙计都没走，一起陪着苏成远吃。众人在饭桌推杯换盏，高谈阔论，聊到兴起之处是开怀大笑，说到那动情之景又是潸然泪下。总之这顿晚宴那是非常高兴。大约过了一个时辰，吃得差不多了，乔五爷就把师兄送到房间，然后各自回房休息了。过了一个时辰，正当众人熟睡之时，出事了。大通钱庄的后院突然着火了，值班的人发现了，赶紧叫醒众人，于是众人就赶紧救火，乔五爷也赶到了着火现场。过了大约20分钟左右，按现在时间说，苏成远也赶来了。伙计们忙了大约半个时辰左右，火终于被扑灭了。众人忙完之后各自散去，继续回房睡觉，一夜无话。到了第二天，众人吃完早饭，乔五爷吩咐准备马车，拉着棺材去坟地。乔五爷和苏成远、刘宝、四喜还有几个伙计就来到了坟地。乔五爷吩咐把棺材从马车上抬下来，放到坟地里，然后填土。正在这时候，苏成远突然说话了：“现在尸体不能下葬，因为赵武未死。”众人听到这先是一惊，然后是目瞪口呆。乔五爷也被弄糊涂了，说：“师兄，你说什么？赵武没死，这是怎么回事？”这时苏成远嘿嘿一笑，对着苏成远说：“师弟，别演了，你难道不知道怎么回事吗？那10万两库银是怎么被盗的？”说着话，苏成远伸出二指，一扣这棺材板，再稍微一用力，就看这棺材板就被掀飞了。这时赵武就从棺材里飞身而出，众人一看是瞠目结舌，当场有些伙计就吓晕过去了。赵武出来以后，来到苏成远面前就跪下了，说：“多谢师伯救命之恩。”再看乔五爷说话都有点结巴了，说：“师兄，你这是，这赵武怎么又活了？这是怎么回事？”“老道，你还问我怎么回事？你难道不知道怎么回事吗？这孩子到底是谁？恐怕你比我清楚吧？他的父母是怎么死的？还用我说吗？”“乔五爷，师兄，你说什么呢？赵武是谁我怎么会知道？他的父母怎么死的我也不知道啊。”“苏成远，师弟，你既然这样，那就别怪我了。”这时对杨天罡说：“孩子，你面前的乔五通可不是别人，而是你的亲师叔。你父亲赵万山和我乔五通，我们是一师之徒。”这时又听苏成远说：“昨夜还记得钱庄着的大火吧？那把火就是我放的，我放火就是要引起你们的注意力。然后我腾出手来，到了赵武的尸体旁边，给他灌下了几粒药丸。我们爷俩约定，今天要当众拆穿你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老道为什么要救赵武？而赵武又为什么突然猝死？这里面有一段曲折的恩怨情仇。”原来就在乔五爷收留赵武的第二天，就派人暗自调查了赵武的家世、身世背景。调查完了，让他大吃一惊，原来赵武的父亲是赵万山，是自己二师兄。由于几十年前的一段恩怨，乔五爷勾结飞贼，把赵万山一家给灭门了，最后只跑出来一个赵武。当年他们师兄弟共同经营一家钱庄，有一天钱庄里的3万两银子无故被盗了，三个人当时都傻了，怎么办呢？这是谁干的呀？三个人是一筹莫展。自从出了这件事之后，苏成远和赵万山就不干钱庄生意了，只有乔五爷还继续干着行。经过2年以后，杨万山就来找苏成远，说上次咱们丢的3万两银子是乔五通勾结飞贼，玩了一个监守自盗。苏成远就问赵万山：“你这么说有证据吗？”可惜赵万山证据不足，但大部分疑点都指向乔五通，后来这个事就无疾而终了。
没过多久，赵万山又来找苏成远，他说前几天跟乔武通大吵了一架，到乔武通家中质问他，但乔武通就是死不认账。赵万山通过察言观色，发现乔武通眼神飘忽不定，心想这里面肯定有猫腻。当苏成远听二师弟这么一说，也半信半疑了。再后来没过多久，赵万山他们家被灭门了，听说只有儿子跑出来了。苏成远知道这件事后，就怀疑是乔武通干的，所以在暗中就一直在调查和观察乔武通。同时苏成远也发现赵武在望海楼跑堂，也在暗中保护着赵武。结果阴差阳错，乔武通收了赵武当伙计，在大通钱庄做工。赵武来到大通钱庄，乔武通知道他的身世后，就设下了一条毒计，先是栽赃赵武勾结强盗偷到了库银，又暗中指使四喜扮成黑衣人同伙，夜里后山找赵武分赃。赵武死后，又让丢失的库银出现在赵武房间里，还伪造了那封信。其实赵武不是无症状死亡，而是被乔武通下了毒，这个毒是慢性毒药，中了毒七天之后尸体才能发生症状，当时是看不出来的。在中毒的前三天，如果及时吃解药，就不会死。这就是以往的经过。还记得前几天赵武请假去姑妈家吗？其实他姑妈没有病，是苏成远把他找去的。两个人见面之后，苏成远就把以往的经过告诉了赵武，让赵武继续留在钱庄，不要轻举妄动。苏成远说完之后，在场的人都傻了。乔五爷在众人眼中一向有求必应，人缘非常好的一个人，在这一带大家是有口称颂。苏成远说，师弟，是不是这么回事啊？现在事实就在眼前，你还有何说？乔五通一听心凉了一大半，但还在狡辩，你胡说，我没干，你这是栽赃嫁祸。这时苏成远飞身过来，就把四喜抓住了，说，小子，你给我说实话，要不然我要你的命。四喜都吓坏了，说，五爷，您就承认了吧。苏成远又说，师弟，你要是不承认，我让你家后半生都不得安宁。你是知道我的手段和本事，乖乖承认，跟着我到案打官司，官府该判你什么罪，那是官府的事。就在这时，就看这坟地周围来了大批的官差，带队的是杭州知府于冠明。乔武通一看没办法了，只能认罪。他知道苏成远这可不是说大话，那是武功高强，自己要是不认罪，他再把我全家都给杀了。就这样，乔武通一五一十的都招了。大通钱庄失盗的十万两官银，是上一任杭州知府贪污的赃款。上一任知府和乔武通合谋，打算瞒天过海，监守自盗。谁知被苏成远把这个谜底给揭开了，包括几十年前如何勾结飞贼监守自盗三万两银子，这次如何栽赃赵武，如何给赵武下毒等等。于知府听完之后，命令官差把相关人员即刻所拿。这可真的应了那句话，善有善报，恶有恶报，不是不报，而是时候未到。好了，本集节目就和大家分享到这了，感谢您的观看，我们下次再会。